阿罗平安，大家新年恭喜啊！这是2018第一个主日咯，用欢喜的心来迎接新的一年。你有快乐无？你有幸福无？你的人生有问题无？我跟你讲，你的人生爱有问题哈！这世间一个，敢若剩一个所在无问题尔。你敢知影什么所在？蒙阿波，即摆问题连蒙阿波问题嘛足济啦。就是大陆啊，一寡子孙也佫唔放伊煞，有一寡人爱佫甲学起来。所以会记得，咱的人生拢充满问题，但是咱的心就是保持坚定、快乐、感恩，然后不断地向前行去。咱真正伫即世间，咱有真侪问题，总是毋免烦恼。耶稣免惊，免惊，耶稣伫你我的脚接边吼。来，咱来看咱的今仔日的启应文，启应文11。启应文11篇。来，罪过罪得到赦免，罪过得到撤销，这款人真有福气。上主无算伊的罪，佮心无干燥，这款人真有福气。这咧讲什么款的真有福气？吼，我若点点唔认罪，就规日嗨嗨餐，连骨头拢打去。你的手明日当当刑罚我。我的精力亲像予热天的日头晒甲打去。我有对你排列我的罪，无隐瞒我的罪恶。我一定要对上主承认我的过失。你有赦免我犯法的罪。安尼虔诚的人伫通找到你的时，拢着对你祈祷。大水管嘛。一定袂淹着伊。你是我闪避的所在，为庇佑我脱离艰苦。你会用得救的歌四面围我。我要教示你，只是你应该行的路。我要注目看你，眷顾你，毋通亲像马如无知识，着用马甲姜、马绿色、约束才会。我群你，歹人会受真侪痛苦。毋过，我靠上主的人有慈爱，四面为伊。义人啊，恁着因为上主来欢喜快乐。心正直的人啊，着大声欢呼。基督徒享受一个真特别的恩典。你我咱有罪过。你我咱拢真软弱，总是上帝欢喜赦免。互既若亲近伊，伫伊的面前认罪的人，逐个人拢会当伫伊的手中定心开始。咱伫上帝面前用欢喜来感谢。这个时间已经到，咱三甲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我满心感谢你。回顾过去，一共2017。阮实在有得到恩典，阮是一个蒙恩的人。蒙恩的人会当伫你的面前，干那徛地，干那坐地，干那倒地，伫遐咧讲：上帝啊，我真好命！上帝啊，我真感谢你吗？蒙恩的人白白得到，就爱白白互人。上帝啊，阮感谢你，直直互阮的个人成做一个基督徒，直直互阮的永福教会，直直争取起来，直直爬起来。互阮会当成做一个分享的人，成做一个得到蒙恩性命的人，欢喜甲人分享，欢喜传播好消息，欢喜做见证。上帝啊，感谢你，互阮的个人常常抱着感恩来过日，互永福教会常常抱着感恩来分享。阮若是领受5000的，阮就要有做5000的德行，这是一个心胸品格。愿上帝伫阮的中间做主做王。
愿道成肉体耶稣继续伫阮的中间做阮的至好朋友。感恩祈祷，靠主圣名，阿门。请咱闭眼心来开始会早起的敬拜。弟兄姊大家平安，平安，新年恭喜！恭喜！请你隔壁人讲真欢喜看到你。伫新的一年第一礼拜，咱三个组织伫上帝面头前，希望伫这个新的一年，上帝借着你，借着我来成就最美好的代志。愿上帝听这时，甲咱三个弟弟，咱各三个组织，咱来唱这条诗歌，咱各三个组织来学老主，来，咱三个拍谱来唱这条诗歌。咱各三个组织来学老主，咱各三个组织同心合力，以描述的好的成就，以描述拢显现。咱各三个组织来学老主。组织来学老主，咱各三个组织同心合力，以描述的好的成就，以描述拢显现。咱各三个组织来学老主。咱互相起立来请安讲，新年恭喜，上帝听你；新年恭喜，上帝听你。上帝听伫咱的中间，听咱每一个人。伫新的一年，伊要赏赐咱开来甲愿望，愿上帝听伫咱的中间，成就最美妙的代志。咱各三个组织来学老主，咱各三个组织同心合力，以描述的好的成就，以描述拢显现。咱各三个组织来学老主。来比，地主来比，咱拢是一个人。地主来比，咱拢是一个人。地主来比，咱拢是一个人。对家己到永远永远，地主来比，咱拢是一个人。来比，咱拢是一个人。地主来比，咱拢是一个人。地主来比，咱拢是一个人。对家己到永远永远。地主来比，咱拢是一个人。伫主内面，咱拢是一家人。伫这个新的一年开始，愿咱每一天拢有上帝恩典，甲咱三个做伙。检查有时，咱会感觉头前的路真歹行；有时，咱会拄着最艰难。检查有时，咱的家庭、咱的工作、咱的婚姻、咱的事业，
咱的身体健康，有时会拄到一寡艰苦。别人无一定了解，总是上帝知。你所需要的，只要你倚靠伊，上帝稳定要甲你三个伫地。你每一天、每一个步，拢有上帝稳定甲咱伫地。无论是出日头，是落天，也是黑暗，总是咱会记得，上帝就是光，有光的所在就无黑暗。上帝稳定要甲咱每一人三个伫地。对今仔日开始，甲落尾，咱三个来跟这条诗歌，将咱的每一天仰望伫主的手中，伊要听咱、保守咱、引带咱行这个人生的道路。你是我的主，带我行你的路，关山也山高，拢是你的保护，万人中孤独，你听我，你爱我，永远不变的永远，这一生拢是祝福。一步到一步，这是稳定的路。你听，你唱，予我得到保守。一步到一步，这是不茫的路。你听，你唱，伊带我行这人生路。是我的主，带我行你的路，万山也山高，拢是你的保护。万人中孤独，你听我，你爱我，永远不变的永远，这一生拢是祝福。一步到一步，这是稳定的路。你听，你唱，予我得到保守。一步到一步，这是不茫的路。你听，你唱，伊带我行这人生路。上帝伊要带咱行人生的路，要将稳定赏赐予咱。伫今仔日，咱在咱的礼拜中间，有今年新选出来的团契的会长，伊要伫遮来就任，伊要伫正人的面头前来宣告讲：主啊，我愿意，请你来垂听我。总是留意下这咱唔通袂记，咱每一个人也对上帝遐领受无同款的稳定甲恩赐。你是毋是也有缘被办好？伫这个新的一年，伫这个教会中间，你会当找到一件服侍的事工，无一定爱真大，总是若是主愿意用你，若是主有感动伫你的心内，请你唔通拍失这个火热的心。伫遮也有缘要请咱为着咱今仔日所有就任的干部，为着因来祈祷。伫教会做事工有简单无？真正无简单，有时懊恼、肯定无真济，批评甲指教袂少，所以有时做事工做哪做受伤哪重，这是咱无意来看到的。所以愿咱今仔日所看到摆在遮所有新的会长，咱伫会后看到伊时阵，就甲伊握手，甲伊讲加油，上帝要赏赐你智慧甲能力。咱所做的事工，无一项是倚靠咱家己的才能甲智慧。总是咱毋是看因做工尔尔，咱是甲因相同行。若是伊有邀请你的时阵，若是你会当，你就陪伴伊相共来行。唱歌队即马嘛真需要同工，若是你爱唱歌，愿意你嘛来回应。教会有做招待需要人，这拢是会当。若是你讲我啥物人，啥物拢袂当做。你也可以当开嘴，你也可以当祈祷。永福教会需要用祈祷来祈祷的上帝。
愿咱伫即个新的一年，每一个人拢开嘴讲：主啊，我伫遮，请你差遣我。咱用祈祷的心，用立志的心，咱三甲来唱这条诗歌。愿咱咧唱的时阵，你的心是真坚定，唔好唱了惊惊讲：主啊，唔通用我，唔通用我啥物拢袂当做。若是安尼，上帝知影你的心惊吓，伊也会赏赐你有够硬的气力。若是你愿意，咱拢会当做上帝的工。咱三甲来唱这条诗歌，用祈祷的心，用立志的心，三甲来吟。主啊，主啊，我的家，求你，求你差遣我，我献起你生活命，愿做你归去的旗鼓，虽然是风。也是生死，怕会是我陪的心，专心专意为主最高，你若依然的主，主啊，主啊，我的家。新年恭喜，感谢主，佮互咱新的一年头一礼拜一只来敬拜伊。这时，请咱会众起立。上主赐我一切恩惠，我会安怎报答伊？我要捧起救恩的杯，求叫上主的名，我要伫伊所有的子民的面前，对上主写我的愿。这时，咱要来纪念10条戒。第一戒，我以外你毋通有别个上帝。第二戒，毋通为着家己雕刻偶像，不论天顶、地上、甲地下水内所有的物，拢毋通做因的像，毋通敬拜因，也毋通服侍因。因为我耶和华你的上帝，断断无容忍别个上帝去配我。我用我的，我要归求伊的罪，对爸到囝到3世代。听我守我诫命的，我施恩予伊直到千代。第三戒，毋通滥散称耶和华你的上帝的名，因为滥散称伊的名，耶和华的确无掠伊做无罪。第四戒，着记得安息日守伊做圣，
六日来应该叫我做你一切的工，独独第7日就是耶和华你的上帝来守的安息。这日你甲你的囝查某囝罗伯、鲁比、精生以及踮伫你中间的出外人，一切的工拢毋通做，因为6日来耶和华创造天地海甲迄中间的万物，第7日就休。所以耶和华赐福伫安息日，设立伊做圣。第5届，就孝敬你的老爸、你的老母，互你的日子伫耶和华你的上帝所赏赐你的地得着久长。第6届，毋通害死人。第7届，毋通行奸淫。第8届，毋通偷窃。第9届，毋通做假干净陷害你的厝边。第10届，毋通贪你厝边的厝，也毋通贪你厝边的某、萝卜、乳比、牛，以及你的厝边一切所有的。即日咱犹原徛伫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这时愿用虔诚、诚实的心灵来到你的恩典宝座前，愿感谢你保守看顾所经过的年日，伫你保守管顾的下面，愿得到你的恩典满满。当新的一年踏入阮的头前，阮毋知伫这新的一年会拄到怎样的状况甲境遇。虽然有远望，也有惊吓，无论环境有啥物影响，或是变迁，我们军队主耶稣的脚步，求主一步一步带阮永福教会每一个人的心思意念，用听上帝甲听人的所做来归荣光予你。感谢上帝的所做，你有竞选今年都有这个使命的会长、校长、队长甲团长主任，因逐人拢有领受你所予因的恩赐。当因领受所交托的使命的时，会当亲像当时你吩咐约书亚同款。若有上帝甲因三角伫地，因就会当勇敢壮大，会当遵照你上帝的旨意，就凡事拢会当得到快乐行通。囡仔服侍的事也无归伫空空，是真实水的，要伫正人的内面来得到果效。今仔日是圣经学院第54期开课的日子，阮也感谢上帝保守，互阮所有服侍的同工以及兄弟，伫所有教导的话中间活出基督的听甲生命，用付出的听，互需要的人得到上帝的信息甲救恩，成做新创造的生命甲活命。愿上帝成就这个事甲事奉。相时。伫阮兄弟中间，也有济人因心灵拄着困苦、软弱、病痛、忧闷，种种遮个，恳求上帝，伊伫因的心灵甲因的肉体的艰苦，用你圣手扶持因、帮助因，透过种种的治疗，互因减轻痛苦的重担。伫你怜悯的下面，早日伫遐得到恢复。亲爱的天父，感谢你听阮的祈祷，阮安尼谦卑恳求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请坐。咱即下要来启用上帝话，启用文第11篇，也是诗篇32篇，我来启话中来用。罪得到赦免，罪过得到撤销。上主无算伊的罪，佮心无诡诈。我若定定毋认罪，
你的手每日重重刑罚我。我有对你排列我的罪，我一定要对上主承认我的过失。安尼虔诚的人，伫通找到你的时，拢着对你祈祷。你是我闪避的所在，会庇佑我脱离艰苦。我要教示你，指示你应该行的路。毋通亲像马骡无知识。歹人会受真侪痛苦。义人啊，恁着因为上主来欢喜快乐。这是咱永远要来听上帝话，记载新约圣经马太福音第5章第1节到第10节。耶稣看见遐个规阵的人，就爬上山，已经坐。伊的学生就近伊开喙教示因讲。第3节，心内颂扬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天国是因的；忧闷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受安慰；温柔的人有福气，因为伊要承接土地；枵喙焦翕无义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得到饱；怜悯人的人有福气，因为伊要得到怜悯；清起心肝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看见上帝；互人和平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称作上帝的囝；为着义捌受困毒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天国是因的。以上，愿上帝赐福伫听叹医治的百姓，也愿荣光而乐归伫伊的圣名。咱即时要来纪念金句第4节，忧闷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受安慰。搁一遍，忧闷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受安慰。即时要来请圣歌队带咱来赞美，因所要赞美的诗歌是我伫遮，我伫遮。
即粒咱的牧师要传讲的信息是：有福气的人会将忧伤化作快乐的人有福气。兄弟大家新年恭喜！咱三来祈祷。上帝啊，我要成做蒙恩的人。总是蒙恩的人，的确爱有蒙恩的人应该有的态度，应该有的心怀，应该有的德行。我要伫上帝面前徛在，佫会当得到上帝的恩典。的确，阮爱徛伫上帝面前，对上帝目睭来看，阮达得。上帝啊，阮要望面对2018年这个新的年，这是一个新的开始。望伫这个新的开始、恩典的年，上帝啊，阮要调整家己，下伫你的心意。假使阮的存在若甲上帝你的心意相对反、相对立，阮要安怎样得到上帝你的恩典、疼痛、医治、保守啊？上帝啊，亲像拄则圣歌队所吟的诗，我伫遮，阮伫遮表示阮还搁咧存在。这是一个完全新的年，阮感谢上帝，互阮有机会搁伫遮存在。偌侪阮的亲人朋友，伫阮的目睭前，因失落健康，因失落真侪，逐个人心所爱。上帝啊，求你怜悯，求你医治，求你眷顾，因为这拢是阮的兄弟，拢是阮的姊妹，拢是阮的同工，拢是阮所关心的。愿因伫你的面前，因的心意嘛调整，甲你共款，下伫你的心所爱，然后逐个人领受你的恩。上帝啊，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你，圣神不断，互阮有谦逊的心。阮真正意爱得到你的怜悯，得到你的恩典，成做蒙恩的人。总是阮恳求你大声差遣阮、用阮。阮的生命的存在，的确是你的计划。若是安尼，阮拢是有路用。到底阮的生命刻伫阮的家庭的用处伫倒位？刻伫教会用处伫倒位？阮无要成做一个消费者，简单互人服务，简单伫咧掠别人的空芳拿定。阮伫咧想，到底阮有发挥1000、2000、3000、4000、5000生命的受托甲价值啊无？若无，求主啊怜悯阮。新的一年，互阮每一个人，毋是做倒甲边的平信徒，互阮每一个人拢会当诚做基督的精兵。阮伫你的面前感恩，嘛用感恩来领受新的一年的恩典。靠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。阿免。今仔日，甲咱三甲来分享耶稣伫山顶八福。第二句话讲，忧闷的人有福气。什么人爱忧闷？人踮伫忧闷的中间，他会讲是忧闷的人有福气。这个只我搁进一步用我甲解说讲，会当甲忧闷、忧伤转化变做快乐的人有福气。啥人无忧闷的事？这世间啥人伊的日子真平顺，拢无代志。我甲你讲。千万，你若疼你的囝，毋通互你的囝、互你的查某囝活伫拢无代志的保温箱的内面，互你的下一代拢活伫保温箱的内面，对伊是有福气啊，无福气？迄绝对是对伊的伤害。人就是爱互伊活伫一个真实的社会、真实的环境。做一只船，毋是干那甲客担迄个海岸，
船造船的目的就是要船会当出海，出海就会拄到真侪风影，出海拄到真侪风影，你这个船手就要训练到会当伫各种的天气、风影的中间，也佫会当互这只船真平顺，也佫会当得到伊所得到的修行，伊所修行的完成任务，这只船佫转来。每一个人伫你的人生的中间，绝对有太多不如意。咱常常咧讲，人生不如意，偌济10之8九。所以若安尼你我，咱今仔日有一寡代志，互咱操烦，互咱不如意，互咱心艰苦，这是正常的代志。你要为着这个正常的代志来感谢上帝。总是袂使干那安尼怎啊陷落伫一个伫问题的中间怎啊来忧愁过日？另外，伫即个遮，人的忧闷，人的流目屎，会流目屎是好啊歹？今仔日我要讲目屎，我才有写几句话讲。忧闷互人艰苦，忧闷互人的流目屎，真侪人真惊，惊甲绝对无要流目屎。有即款的人无？你的人生，我毋捌流目屎，我绝对无要流目屎，互人看到。我甲你讲，拜托哈，你这是无啥健康的心态啊哈！你若要娶某，你若要嫁翁吼，拜托，你都爱去娶一个会流目屎的。爱嫁一个会流目屎的，即款的人的心肠较柔软，伊才会需要你的陪伴。有血有目屎的人有福气啦，会当伫困境的中间流目屎求救的人有福了，会当体贴遐伫困苦中伫咧流目屎的人有福气啦，会当体贴别人，家己流目屎有福气，会当体贴遐流目屎的人有福气。会当摕家己的目屎的经验去帮助别人的人有福气啦。忧闷毋是完全是一个负面的用词，忧闷是你我咱的必然的环境，生存的环境。但你受刻伫遐，无奈是，残酷是。不然又怎么样？咱的信仰是对这开始讲，好，那是安尼，我要安怎？伫即个遮，耶稣在讲忧闷的人有福气，即个遮绝对是用伫一个真正面、真健康、真乐观、真有信心、真有愿望伫咧影子。尼采即个哲学家。伊捌真骄傲讲一句话：，即世间若有上帝，我无法度通承受的是，我挡袂牢的是，即世间若有上帝，迄个上帝他毋是我。安尼有骄傲啊无？伊摕到诺贝尔奖，这个人上聪明，骄傲讲：，即世间若有上帝。我受不了讲，若有上帝，迄个上帝他也毋是我。结果到人生的最后，也穿甲家己崩掉去，太自高，太骄傲，迄个心。因为伫即个遮，咱咧讲忧闷的人有福气，开始伫咧内省，伫咧看到一个人的心灵的世界。忧闷的人福气，才有几下版本，咱斗阵读一下好无？马太第4章、第5章第4节，咱用迄个第一节是华语的，来预备来，哀痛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安慰。哀痛的人有福了，有哀痛后表有安慰。第二句是台语的预备来，忧闷的人有福气。因为因要受安慰。第3节是现代日本的来背来，为罪恶悲伤的人，原谅多么有福啊！上帝要安慰他们。
为罪恶悲伤的人。这个才有甲迄个进一步的意思，搁甲讲较明出来。来，英语会当读的人来斗阵来背来。Blessed are those who mourn, for they will be comforted。这个才伫咧讲哀痛，咧讲忧闷，咧讲为着罪恶来悲伤。这个才进一步是咧讲，人的悲伤、人的忧闷是我犯罪啦，上帝啊，求你怜悯我犯罪啦。面对上帝，基督徒佫一个真要紧的面对人。是的，是的，我拄则迄句话，我得罪你啦。是的，我喙态会遐尼宽，会去面擦着家己一个动作得罪别人啦，会去面擦家己一句话，互人艰苦心啦。我想即款的人好啊歹？即款的人也佫有另外一种的人，哈！我迄句话有甲你伤着哦，啊，我太毋知。啊！我迄样代志，互你规世人怎爬袂起来哦？有一种的人伤人足厉害，伊家己拢毋知，你知无？有即款的人无？啊，两种的人，倒一种的人较好？发觉家己共伤着，共会失咧，还是共伤到逐个人倒了了啊？伊还佫无啊？没有啊？没有啊？倒一种的人较好？第一种的较好。今日这耶稣咧讲的，就是即种的人，迄个会当为着家己的软正，为着家己的一寡动作，因为咱今仔日像诗班所献的歌，咱的生命的受造就是有功用、有路用。咱的生命就是要互我的存在，成做别人的祝福。我无成做别人的祝福，都已经凄惨了啊！佮为着我的一句话，为着我的这样代志去伤害着人。上帝啊，恳求你怜悯我太安尼。即款的人会进步啊袂？即款的人的属灵的生命会进步啊袂？会进步，因为常常有伫咧省察我家己，伊是一个谦卑的，伊是一个自省能力真悬的人。耶稣讲，即款的人有好气啊！恁的忧伤。上帝甲恁安慰，恁的艰苦心，圣神会互你得到享悟。那安尼，圣神的催逼你，就怎样做去？趁这个时，经去甲对方握一个手咧，挥一个毋是，这样代志就过去了。人伫过失的中间，无啥物通恐慌。上惊是人犯错有过失，佫死安怎？硬喙飞，啊！佫直改说，直改说，啊！哪改说哪糟糕。所以就是别人误会你啦，你并无迄个意思，你嘛先甲伊回失咧。我做新学生的时，伫盐埕教会做了新学生，哦，我伫盐埕教会，我佫得到裴明敏教授的妈妈的一个红包，佫袂歹。你知影裴明敏这么伟大的人？我伫迄个时，我20痛岁啊，伫高雄的盐埕教会，因长老的会议就亲像咱即马7楼安尼。后来我看到我新学生邀请伫迄个长老小会开会，我敢若看到我头前即个长老甲对面一个长老咧冤家，啊两个冤啊，当啊吵来了后，开会煞牧师祈祷了。我看到主日的校长对迄边遐行来我头前这，甲即个长老握手会失咧。代志过了后，我问伊：明春长老，伫恁两个观点的中间，我看应该是你才对啊。太你对的人走来甲我认为。经过迄个对话遐尼长，态度各方面你拢对啊，你拢比较真好啊，太你走来甲伊回失咧。伊甲我讲王先生，我毋是为着迄项代志甲伊回失咧，
迄样代志当然我坚持啊。我是甲伊讲，拄则迄个过程，互你心艰苦，我甲你回息咧。哎呀，我甲你讲，我的人生有，伫我的目睭前有真侪无好的面、无好的人、无好的事件，但是真正影响我的，是我一世人，我无论到伫倒位，我直咧捡遐真少数比我较好的人，我直甲因捡，直甲因学，所以我的北肠全直开去。啊，若无我是乌成的人，我是血气方刚的人，我真冲的人。哎，恁看到我，恁看袂到我乌成真明显的个性。我遮已经染足侪无共款的型，我直咧望。所以列位伫遮一项事，当耶稣咧讲即句话时，忧闷的人有福气。为着家己的罪恶的悲伤的人有福气，即个遮已经伫咧讲一项，恁遮的若有忧闷的人，心内艰苦的人，敢若知影恁会为着一寡代志来艰苦心。第一项看到即个情景，就爱看到即个人讲，他是一个有福气的人。伊开始伫咧感受家己的无好，还是伊开始知影伊的处境的艰难惊吓，伊开始哭出来，伊开始咧寻求，伊伫咧期待有啥物帮忙，所以伊绝对毋是一个心软的人。忧闷的人，为着家己，为着啥物物件，伫咧真正挡袂牢流目屎。你若看到圣经内面有真侪人的性命是对目屎来开始，所以这个人有福气。后壁咧讲安慰，所以若是安尼，我要甲咱讲兄弟啊，伫耶稣的信息的内面，耶稣提供咱一项事，基督徒会当哭啊，袂当哭，而且基督徒爱鼓励你，搁爱创造一个环境。互你真有安全感来哭。这世间所有的学术，拢是对信仰来；这世间所有的大学出名的名校，拢是对神学院来开始。先有神学院，才有其他的普通的科系。这个就显然怎影响到伫社工，到伫心理学。到伫家庭伦理，到伫婚姻，到伫什么啥，对遮来开始流是健康的。东方人的铁学讲，大部人会当流目屎袂？大部人，东方的看法是，大部人靠什么？最济大部囡仔靠什么？目屎出去，这是东方。伫主耶稣的。拍破所有，耶稣这嘛是东方啊！伊拍破一项，人会当哭，人会当流目屎，佮爱创造一个安全的环境，互你会当好好啊哭。当一个人经过一个忧闷、忧伤、灾难了后，伊大声吼，我甲你讲，迄个是医治的开始。久长哭袂出来的人，后壁爱食药啊，会出代志。啊，这个才来讲，伫咱的教会，咱有拥吻人流目屎啊无？我真感谢上帝。其实，咱教会最根本的1楼、6楼有一寡所在，有一寡角落，咱的卫生纸用了有较松一寡。定定你会当看到有人艰苦心，就出来边仔来讲话，流目屎，切的祈祷。这是水的事。咱来创造一个环境，有安全，互人来当安然流目屎。我嘛望基督徒啊，你会当正做你的朋友的中间，侪人爱来甲你吐露心声，然后伫你的面前流目屎，然后你摕卫生纸互伊。我逐摆伫咧教学生的时候，我甲对因
叫因转去甲因的爸母讲话，真侪学生甲因的爸母讲话，我即块题目互因转去甲爸母讲话，讲的了老母目屎怎啊向流出来，老爸目屎怎啊向流出来，因转来他妈咧分享讲，第一摆看到妈妈咧流目屎，第一摆看到爸爸咧流目屎，伊说感觉家己进入罪恶感。所以，煞怎话题跟跳开？我讲安娘喂，迄个好的时光才开始，你怎么就跳掉了？好不容易你的四大人加伫你的面前，吼出来就是好不容易你伫家庭的中间，囝你已经大汉甲竟然会当去摸着你的老爸，摸着你的老母，久长无人摸着迄个黑暗的所在。囝大汉了，孩子懂了。我的孩子竟然懂我了，所以就讲出来。我甲遐学生讲，你即句你上要紧的，毋是甲话题刷开，紧的甲卫生纸安怎摕互伊？啊，一张无够，两张无够，三张无够，迄无要紧。流哪做目屎的时，恁的感情就哪亲密。因为耶稣讲，忧闷的人有福气。因为因要得到什么啊？安慰。今日咱这国团契的会长要上任，伫遮我有3个信息，对即句话至少我有3个信息要传透到遮个人。第一，为着家己的罪，为着家己的软正软弱，为着家己的不足，家己感觉，家己有迄个自觉 （self awareness）。家己有即款的自觉，发觉家己的罪、家己的软正、家己的不足，为着安尼来忧闷的人有福气。例如，我要讲这个国团契的领导者，恁也有即款的自觉性，心啊真敏锐。迄个敏锐，毋是去查甲别人的软正，查甲别人，是咧查甲家己对家己来开始。信用第一，要讲话的对象是家己。所以领袖啊，大先知家己的软正不足，所以你知了，你会去请求你的辅导，请求长老执事的帮忙，请求边仔的同工，所以你毋是一个真霸道的人。领袖啊，大先弃绝家己的骄傲甲主观，做领导者上要不得的是真主观，家己拢有一套家己真强的看法。我想无必然，因为即个长老教会一个真要紧团队，所以学会晓甲人协调，学会晓甲一群无共款的人相甲相处，佮得到因的心，然后逐个人讨论，3个人的意见讨论了后，绝对比一个人的意见佮较圆满。你们相信无？呀，所以长老教会出来的会友绝对心性较宽，较有耐性，较无独裁。这是长老教会的特质，提起你的自尊，提起你的主见，然后活伫一个团队的内面。我有不足，恳求主怜悯；我不足，恳求主怜悯，并且加添我智慧甲学习的心。所以，这个人，伊迄个上进，有迄个进步的空间真大。8号的第1号是什么？虚心的人有福了。台语安怎讲哈？哈？谦卑吗？心内颂香的人，心内颂香的人有福气，就是咧讲，甲即个。所以耶稣是对这一步一步直直入去。心内颂香的人，就是谦虚的人。无毋对，但即个要安怎样互咱？那伫即个遮，咱阁知影，我遮尔软正软弱不足，上帝也阁遮尔疼我，所以若安尼，我是一个蒙恩的人，我就要安怎样去宽谅别人的软正软弱？因为上帝疼我，天父疼我，我知明。第二，忧伤变祝福。第二个，为着救赎别人。为着他人的救赎，为着他人信仰的进步，为着别人灵魂的得救，为着要互这个人会当伫各方面有改变，然后
你要安怎样，互伊改变，还是为着伊的现状，你的心艰苦的人有福气？这是为着别人，拄则是为着家己，即马是为着别人。立为做一个团契领导者，你要定定为着别人的软正的祈祷，所以这是替软正的人祈祷的第一步。我毋知影你做基督徒到即句遮尼侪年，你有伫咧替你身边的人的一寡软正软弱来忧伤来祈祷啊无？还是你目睭闭开拢？你看迄个牧师啦，你看迄个长老啦。你看，你看这个，你看英国教会有啥物通互我记？我甲你讲，这个社会充满即款的人，翁嫁着啊，然后对别人直直咧讲，你看阮翁啦，你看阮翁啦，讲缘投无比别人较缘投啦，趁钱无趁比人较济啦，讲温柔也无比人较好啦，吼，弄到尾啊吼。全世界哦，做着你个翁的上衰。以前咧交杯的时，还佫非你莫嫁，娶着了，哇，死啊！因为伫咱的亲人的朋友的中间，所以你毋通诚做遐破格的人，对别人拢伫咧斗恁老爸、斗恁老母、斗即个家庭偌歹偌歹。我讲你若安尼斗，上歹就是你。咱要安怎样？咱要安怎伫不如意的环境的中间，你家己徛在第一步，你家己徛在，然后爱用圣歌对拄则吟的诗，上帝啊，你甲我刻伫遮，绝对有你的旨意伫遮。要安怎样，互我会当伫即个不如意的环境的中间，互人因为我得到福气，即个家庭、即个婚姻、即个囝儿会当因为我徛在。因为我的信仰，因为我的宽容，因为我不断的陪伴，因为我永不放弃的爱，因会当家在有这个老爸，家在有这个老母，怎啊安尼直直行过？所以我的存在绝对有意思。你要相信你的存在有价值、有意思，然后你的日子伫新的年，你才会当活甲真有愿望，真有方向。耶稣。我想为着救赎别人，我即个遮摕着。亚伯拉罕安怎为着索多玛城，上帝要灭啊！即个城罪恶。亚伯拉罕讲：上帝啊，迄个城内遐尼大，若有50个义人，你敢要甲灭？上帝讲：若有50个，我毋灭。亚伯拉罕算咧，有影呢50个，我讲了先过看看。啊无45个好毋好？45个上帝啊，45个，若有45个义人，上帝讲若有45个，我嘛袂甲灭，嘛无。40个好毋好？40个好毋好？上帝讲好，算佫无35个好毋好？30个好毋好？25个好毋好？因为亚伯拉罕会因为即个城，基督徒的信仰绝对毋是干那为着你家己活。我到即句食到60岁，为着我国中3年，互我的导师伫迄个叫做啥物啊？周记，遐甲我落款一句话：独善其身。我到即句心艰苦。我的导师甲我写独善其身，但是其实伊无了解我。因为我无时间通参加班上的这个活动，因为我伫我厝，我伫教会，我伫团契，我伫主日咯，我伫外口，我伫少年的时，我著参与真侪物件，所以伫班上的这个较娱乐性的，我都较无参加。我导师甲我独善其身，我到即句，即句我诚做我的家己的激励。做上帝的囝，做一个牧师，我敢若顾我家己尔吗？即个遮，一个人的忧闷，毋是敢若为着家己活，还为着别人活，为着身边即个人咧受苦，迄个人咧受苦，为着即个人咧，为着迄个家庭，要安怎？逐个人拢会当平平来到伫上帝面前，逐个人来吟诗学乐，为着安尼，你有伫咧替因祈祷无？因为
爸啊，赦免因，因为因所做的伊毋知。耶稣毋是为着家己，耶稣为着别人。你有法度朋友家己诚做一个心胸宽阔、熬赦免人的人，无甲人计较的人。保罗伫遮讲，为着我的兄弟，为着我的姊妹，为着我的骨肉之亲，就是我家己受咒诅甲基督分离，我也愿意。哎呀，保罗，一个宣教师的始祖。伊竟然伊伫咧传因福音的人，上帝啊，若是为着这个人，若会当得救，我家己沉沦落地狱，我也甘愿。哎呀，即款的心志，耶稣即句话讲，忧闷的人福气，意思是讲，会当为着别人，会当为着别人生命的成长。生命的中建，为着别人的好处，然后你真正会当为着替伊祈祷以外，你阁会当做一寡什么代志？这款的人是无论得时不得时，拢伫咧传福音的人。要真做一个团契的领导者，我要甲你讲，你爱关心上帝的世界。你爱关心上帝受造物，做一个活伫上帝国的人，你毋是干那活伫你家己的家庭、你家己的事业，做一个上帝的百姓甲领导者的人，你慢慢迄个心胸看起来。所以，若永福教会若有人伫咧指责王牧师讲，王牧师拢伫咧做外口的代志，我要反问倒转来讲，无兄弟。无兄弟，无姊妹，你到即句做上帝的囝，做基督徒，你有咧关心社会啊无？咱的存在是为着整个上帝的受造，为着整个上帝国度的显现。爱行出去，人才会知影，恁这基督徒太水了，才会知影行出去，伫参与伫这个迷信这个群体中间，然后因才知影恁基督徒咧想啥。有信仰的人在想啥，因会甲你尊敬。因为咱今仔日会当伫台湾有教会，伫台湾有遮个福音。昨昏我带牧师娘去到大社，大社是台湾的中部第一间的教会。然后伫遐一个壮士送人去到遐埋葬伫大社教会潘家的墓园，那是100多年来，将近104年。一个墓园伫遐，大社教会100几年都墓园，台湾中部第一个基督徒的墓园。我甲因讲，伫遮有偌济信仰的前辈，但福音来到伫遮，毋通袂记是拢对苏格兰、对英国遐有人千里迢迢来到遮，对加拿大千里迢迢来到遮，然后伫即个遮将听。将上帝、将福音、将救恩传到台湾人。这个咧想的拢是上帝国、上帝造物、上帝百姓。伫福摩萨迄个地有人毋捌上帝名，所以因千里迢迢来到伫遮。咱都爱吗？因福教会咱呢？咱到今仔领受了后，咱还阁坐伫遮吗？咱的目睭已经看出咧到社区啊，袂？咱的社区，咱的目睭看出咧到搁较快的需要的人吗？还是咱干那也搁伫咧做永福教会家己会友尔？太自私啊吧！所以兄弟姊妹，请你爱爬起来，毋通因为你的年纪大，你毋通互人服务，你爱爬起来出来服务人，因为爱每一个人拢出来服务人，这个。才会当看见你是已经成长了。上帝国、上帝百姓，毋是干那伫教会内，上帝国、上帝百姓是伫全世界，遮个人拢是上帝手中的，所以咱着白白得到，白白互人。忧伤有可能是一个癌症 ，grief could be a cancer。人伫忧闷的内面久了后，伊就破病啦。所以毋通互忧闷甲你拍倒落去。但是耶稣互人的是带人入去忧闷了后，
这个油分是咧转化你的生命，这个油分是咧关心别人的信仰、别人的生命。你伫咧关心的过程的中间，你付出行动，然后你就看到你咧关心的人直直活起来，直直爬起来，直直爬起来。你原来的忧伤、艰苦、流目屎、祈祷，后来变做你的行动了后，你看到遮的人开始改变，你家己嘛伫咧成长，你的忧闷就变做欢喜。要讲阿免无？所以所有的行动。激烈的运动是对你有关心、你艰苦心来开始。你真正疼你的囝吗？你若真正疼伊，毋是干那骂伊、讲伊、骂责备，毋是。你开始退祈祷，是对祈祷来开始，毋敢祈祷来开始。然后毋是干那祈祷，祈祷了后，你要做一寡什么代志？伫基督的信仰内面，你的忧闷、你的祈祷后壁就是行动。行动了，看见新的生命的改造了，迄个就变做你的欢喜。所以忧闷有可能甲一个人导入一个忧伤的灵，互骨孤单，互人怎扯落去。但是咱的信仰甲你讲，你的人生有忧闷对。但是靠主来坚强，靠主徛在信心、希望、疼痛，通过这个过程了后，行完这个程序了，你会当看见，你是变做伫忧闷的中间，哪来哪有 courage， 哪来哪有勇气？因为你的信心要互你勇气，向前加行，进一步do something good， 然后你直直做良善的代志，直直行去。所以一个人。是逐日的生活，的确是甲艰难直直伫咧拍拼相演，雅各的人生相演的人生，你我咱的人生嘛，都拢伫拍拼的中间伫咧相演，演了赢过，演了赢过，所以基督徒得胜到有剩。但常常伫即个忧闷的中间，咱都要带着喜乐，讲喜乐的心是什么？良药。喜乐的心就是你上好的良药。你的人生有真侪艰难，但是你着 keep smiling， 保持笑容。笑容是啥？10点10分还是10点25分？10点10几点？7点25分，7点25分。所以。我想这拢是一种的态度，你定定存在伫什么款的状态，你对你家己都拢看会出来，毋免上帝甲你看，你家己都会当看。咱赢过了后，咱会当成做一个安慰陪伴别人的天使。希伯来12章11、12、12，咱斗阵用华语来读这个背来，凡管教的事。当时不觉得快乐，反觉得愁苦，后来却为那经验过的人结出平安的果子，就是义。所以你们要把下垂的手、发酸的腿挺起来。人生有艰苦，自然的代志。我真正我直直咧受我的囝教育，我的查某囝伫4岁遐。看到因两只天竺鼠死去，然后落落去伫迄个溪窟啊，家己跳落去，死伫遐，掠起来我家己艰苦心，伊掠是我害伊跋落去伫遐，掠起来了后，我讲是嘞，爸爸害迄两只跋落去死伫遐，伊艰苦，但是讲一句名言，我到即位已经25、26岁啊。我真多谢你教我一个老人学的朴素一句话，伊讲 ：“Death is nature。”爸爸 ，Death is nature。死是自然的代志。若是死是自然，
人活地有艰苦心的代志，是自然还是无自然？自然的代志。人偌侪人伫艰苦心的中间就失志去啦、落去啦，行袂出来啦。基督徒是伫失志的中间，勇于承受、勇于面对。所以耶稣这句话是咧鼓励所有的人，基督徒伫上帝面前，加在你有上帝，加在你有上帝，你都要相信你有上帝。有上帝的人的态度拢无共款。这耶稣伫咧讲一句话，耶稣讲伫路加6章20节21节，耶稣讲送乡的人有福气啊，因是上帝国的子民；夭餓的人有福气啊，因要得到巴祝；哀哭的人有福气啊，因要变做欢喜。这送乡态变做有福，夭餓有福，哀哭有福。这个也有一个，因为上帝转化，上帝转化，所以伫迄个转化的过程，你都要有信心、坚定徛在。我常常一句话讲：流着眼泪，安怎？带着微笑，流着眼泪，带着微笑，然后呢，信歌队都爱讲唱着歌，安那无咧唱歌的人吹着口哨。继续向前走，我想这是我人生真深的体会。那只要伫这款的下面，佮继续徛在是甲上帝这个连线徛好，你后来你的目屎变成欢喜笑，你的腰饿看做巴祝，上帝伫遐要转换。这个信仰互咱 upside down， 骄傲的从啊车倒，卑微的歌声。自专的、独裁的倒落去，有疼心的、欢庆服务的爬起来。我想咱就是伫安尼直咧翻转，上帝帮忙咱翻转。这个就是咱的信仰。罗马第5章39、50，咱斗阵读一下好无？不但如此，就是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的，因为知道患难生忍耐。忍耐生老练，老练生盼望，盼望不至于羞耻，因为所赐给我们的圣灵，将神的爱浇灌在我们心里。我想伫这个家里当伫圣经内面找到太多这款的翻转的基础，上帝应允伫遐，所以忧闷艰难是祝福的外衫。诗篇诗人大笔哥安尼讲：我有受苦是做我的利益，我受苦要做我的利益，因为真正有影。偌侪人今仔日也阁会当甲上帝拿亲密，加在伊有受苦了，就是慢了，这个阁较暗。若无有遐个灾难，早就拢离开上帝，毋捌上帝。圣歌队常常吟的一首歌，无十字架。就无荣耀 ，No cross, no crown。OK， 这个是基督徒，咱加在咱相信，相信只要有一个上帝关心你，伊听你。所以若安尼来讲，咱咧面对所有艰难，面对咱身边有真侪麻烦的人，请你先替伊祈祷，请你为着伊的得救，祈祷了，做一寡什么代志？带你的团契包容，带你的团契关心，带你的团契去探访，然后互伊感受，有恁实在是太水啦！团契因为你得到福气，咱同心来祈祷。阮感谢上帝听阮，伫耶稣基督内面将遮尔水的信息传予阮。耶稣，阮的朋友；耶稣，阮的救主；耶稣将阮带到伫上帝面前做伊的囝儿的。耶稣将上帝国宝贝的信息传予阮的，感谢福音。耶稣基督就是福音的源头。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感谢，阿们。
一条男议员要来学了圣诗第374首，圣诗第374首。听见救主出声得叫，什么人要去做工？田拢到时丢也熟悉，什么人要去收冬？救主真久就得叫你，伊报赏实在极大。啥人欢喜，即随时应讲，我伫遮，找我，找我，请咱起立来吟全首。请坐，这条就连续请牧师来主理。我要请现在这个各团体的会长、负责人起来伫遮好面对我，面对会长来。迄个圣歌队队长李行真，主席的校长夸信忠，秋景团团长李佩芬，青年团契会长陈依温，妇女团契会长夸美满，圣业校院主任洪建仁，室内用的敬请我拢省略。少年团契会长曾伟凯，亲密团契会长华中兴，少年团契会长林碧燕，大家人拢伫遮吗？3、6、8、3、5，减一个，花老师无伫遮 ，OK， 好。我真欢喜吼，这是基督的身躯，基督的肢体。咱有需要，咱真侪团契，拢有需要侪侪人来担当。真侪时阵，我拢定定安尼感觉，要吟诗唱歌，讲我伫遮找我找我，真容易唱。然后要祝福别人，讲别人去做会长，要叫你做会长，别人做好好好好。但是定定搁踮仔咧吟诗祈祷，讲主啊，我伫遮找我找我，
啊不真正要穿，是的，我，真欢喜，遮徛伫遮勇敢，恁将恁所信的，将恁所个别的勇敢来行动，咱甲因拍一个扑仔咧，好吗？啊，真正不管怎样，迄个拢一定有动荡，但是会记得压力是使人成长，压力使人开始谦卑祷告，寻求帮助，所以迄个。若有啥物代志，拢先找智慧，因为咱遮有三宝，第一宝智慧先来。有啥物代志，拢先找智慧，先找遮个长老，到最后拢无法度再找阿财牧师无要紧。会记恁拢无孤单，无一个是孤单。咱教会有真侪遮个真正真有信仰的人，真侪人肯。毋望拜托哈。咱今仔日请因做会长团契负责人，因嘛已经答应徛伫遮。因若讲，因若来到你的面前讲，阿财，拜托你来帮忙我。即个阿财就爱讲，毋通叫别人，还是好，哈，好，恁是要效阿财去死啦哈？迄个阿财就是你，迄个阿财就是你，你就爱讲好。会长，你有任命，我欢喜来帮忙。我想这个就是表示咱是一个家庭的人。OK， 这个遮咱既然要上任，这个遮有这个事业池我咱伫上帝甲众人面前三甲来做这个使用。恁要领受教会团契会长的职责，恁有确信这个是上帝的调命啊无？多谢。你们领受这个职，恁着活过教会的头耶稣基督，独独尊伊做主，听伊就好，毋通随便听无水准的人对恁的声。独独活过教会的头耶稣基督，独独尊伊做主，来尽恁的职务。恁约要安尼行啊无 ？OK， 咱三甲来祈祷。我奉耶稣基督的名，设立恁做国通团契的会长，2018年，愿恁伫对上帝领受智慧，伫耶稣基督内面领受十字架的救恩、疼痛、赦免。愿这个上帝，互恁软正变做坚强。愿这个上帝开阔恁的心胸。愿这个圣神点到恁心内服侍的火，有时别人的声，请恁毋通随便听。迄个声若是负面，你带来到伫主耶稣的面前，祈祷讲互伊听，毋通受人负面来伤害。我要奉耶稣基督的名来保守恁，伫心心灵徛在，独独仰望耶稣，独独看伊那定。有十字架的信仰，但愿恁这段时间的服侍，互恁的生命得到坚定，得到开阔，互恁的属灵伫上帝的面前讲好啊，好过真中的路步。愿所有永福教会的中职，拢要替恁祈祷，成做恁的帮助者。愿所有永福教会兄弟姊妹做恁替恁祈祷，做恁的骹手。无论恁所找的，阮拢欢喜谈。愿安尼祈祷感谢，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愿三位一体上帝祝福恁。咱请这个长老甲因握一个手来，好毋好？哈，来，咱甲因拍一个扑啊！多谢，有你们真好。加油！呀，有你们真好。OK。好，各一摆热烈掌声，谢谢他们。OK， 好，谢谢。
即条咱要来回应上帝的听，请咱来奉献。请坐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所以我真紧来做报告甲介绍。毋知今仔日有新的朋友伫遮无？新的朋友，OK， 咱欢迎咱遮的兄弟，逐个人伫主的内面来领受即个新年的祝福哦嘿。来，迄个正月生日的，正月生日的。咱来请正月生日个起立一下好毋好？唱一个，甲因祝福一下，正月生日个，元月份的来，咱伫咧唱歌祝福的时，请咱身边的人来听咧吼，有人伫咧唱歌，甲因祝福一下。祝你生日祝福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边仔的人甲因。逐个人徛起来，甲伊一个手咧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伊就爱呀落你爱，哎呀落你哎，哎呀落你哎，伊就爱呀落你爱。上帝祝你哦，上帝祝你，年岁哪加添，上帝甲人哪听你，咱。迄个初九，正月初九，伫美光教会有区会牧者团队第二场会去参加。咱后礼拜要开中集会，请各团契中集准备资料。18咱有28即个月最后一个主日，咱有要召开会员大会和会请各单位原来好好准备咱的资料，请紧甲。资料送到办公室，这真要紧哦。第6点伫咧讲到咱的奉献，旧年的奉献会收据会当报税，请去办公室摕吼。咱会当报税个人的奉献。咱等下11点伫6楼，咱有要上以色列的课程。咱4月有40几个人要去以色列，你无要去以色列的嘛，请你拢邀请你斗阵来上。以色列的历史地理吼，这是真活的课程。郑光仁医师要来甲咱上，咱真多谢下昼有这个课程，所以咱下昼斗阵食饭哦吼，所以圣经学院若也未报名，已经报名吼。正月21，
正月日教界消息，正月日咱迄个隔壁教会中山教会牧师要上任，即个余淑玲牧师是对咱的宗会，对宗会服务，然后对遮来吼。请咱为着咱第一任的牧师张瑞祥牧师代祷，望伊身躯会当恢复健康，包括咱教会也有真侪遮个年老是身躯欠安，请咱替因祈祷。请为着你到底一年的中间，一世人的中间，你有引带偌济人信主请这若是福音，请你都爱旨意甲福音传互人吼。每一个人有一个事奉。每一个事奉有人去做，请逐个人主动找代志做，主动帮忙各团契、各事工组，有你伫遐变做加真好，吼！咱为着咱的教会做来关心祈祷，请咱继续这个时我想我就将时间到这顶。即条咱要来吟诵一遍的诗歌，第379首。愿我话哪听你，我主基督，跪落祈祷谦卑，求你赐福。我心困求无你，哪久会哪听你？话哪听你？话哪了听你？请起立来吟准。咱吟一节就好。吟诗煞，请牧师接导。主，愿伫你的面前领受你的话语，愿你的神继续日日将这个话活伫阮的内面，互阮的生命因为有上帝的话，有耶稣基督世界道成肉体生命的存在，有圣神不断伫阮的内面启发阮、感动阮、催逼阮。做一个基督徒，活出基督的新生命。愿阮真正安尼年纪若大，若听主的言告，三位一体上帝就若施恩赐福保守阮，转换阮的人生，丰富阮的家庭，互阮的教会嘛诚侪整个社会甲世界的祝福。三位一体上帝甲你三同行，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哈利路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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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门，阿门，阿门。请坐，别倒。6楼准备上课，上帝祝福你。保守你甲你的家。各位兄弟吼，咱圣经学院今仔开始上课吼，请咱各班的同学吼，直接到各班的教室吼，进阶班到6楼吼，个舞蹈班迄个。